请收看《卫星世界阿弥陀经》。大家好，早起咧，咱继续过来讲解极乐净土。啊，净土的世界是在咱的心内，甲在咱的外面。社会的安和，即是净土的世界；国家的和谐，是净土的世界。啊，咱人甲人中间互相会当相尊重、相尊敬，即是净土的世界。好啦，尤其咧，咱一个家庭的和谐啦，大家互相相尊重，是一个最基本的净土的世界。所以净土的世界，是全一个面的，唔是一点尔。那么一点。有净土的世界，才有法度做一个全面净土的世界啊！佛祖教咱常常开始，咱要对咱内心去做一个反省，做一个忏悔，然后呢，咱若过错咧，咱就唔通阁继续阁谈阁打落。那安尼来咧，咱这世人可能黑暗行行的机会非常的多。所以咱每个人来到世间呢，大家拢咧打拼的方式无相像，输、龙、公、相呢，拢是伫打拼。那么咱人来到世间，上大的目的，就是要来提高咱心灵、生命的光辉。咱人来世间，来世间的上大的目的，就是要提升咱心灵。生命的光明跟光辉，因为咱伫这个叫做灵魂世界咧，咱无这个身体好体验，无到体验到咸酸苦涩，所以咱投胎来，咱这個身体予咱用，咱会拄到各种的不如意的代志，拄到各种的烦恼的代志，这拢是咱人家己欢喜甘愿来。而且，咱呢托付着佛菩萨的慈悲咧，佫予咱机会佫来世间出世。天主啊，神啊，有机会予咱佫来出世。所以，咱无论来到世间，无论相信什么宗教、什么神、什么佛、什么菩萨咧，拢是要来提高咱心灵的境界啊。各位是妄想意识，咱爱好好啊珍惜咱一生。有生之年，咱的身体有这好的功德甲功能。有的人呢，真正消极呢，伊就家己感觉真意志这什么代志就看到真正消极。一消极呢，万行代志袂顺。所以咱先律师啊，自开山以后，自民国78年6月19日，破土动工来到今呢。已经得12年了。这中间咱是哩，本着当时贵国先师王禅老祖大慈大悲的开始叫我爱建立这个净土的世界，或者提供了十方有缘的这菩萨拢来世间出世做人，你嘛菩萨，大家拢菩萨，那有机会来这礼佛，来这这个环境，来这看咱这个环境一个一片的净土的世界咧，净土的这个道场啊，大家甲烦恼等一下，你甲烦恼等哦，贵国先师王禅老祖，或者观世音菩萨、阿弥陀佛、诸佛菩萨咧，然后你欢欢喜喜的心，你怎等的，咱就开始去拍拼。所以我先律师啊，自民国78年来咧，
不断不断的精进啊，好，不断不断安尼即建设打拼咧，咱嘛是即本着王禅老祖慈悲啊开始啊，所以遵照咱易经风水的妙法啦，将咱先入是建设一个真正吼，真正清幽的道场，建设一个咧，好，咱大家来遮，当将烦恼放掉，开发咱内在的智慧啊。咱也欢迎大家啦，各位啊，你若有时间者，咱来参，咱来参拜礼佛，而且呢，来咱成为是这个净土的世界，咱来遮啊，将烦恼断掉。好，现在请大家来看嘛，咱的咱成为是的净土。真胜。